不会对面这个豹子上把蜘蛛直接塞起来吧？不会吧？ 完了，预感实现了，追到高二级去了，追到高地去了，我的妈！ 被分经验了，不过就分了一个，还好，大家多分了，我学不了艺了。刚才那个六十多的近战名经验，我看到三十多，一看就是被分了。怎么说？ 我赶紧回去，哥，你慢点！哎，完了，他又过来拦截我。哎，你为什么？啊，这凭什么知道啊？我要绕过去的。兄弟，我要吃塔刀，追不上人了，把全漏了。我那里肯定有眼的。 这线看着心痛啊！说实话，不是吧？哎，不是你们没有我视野，为什么好像都知道一样啊？ 那盲视野就直冲锋往我这里赶，先放技能再放眼是吧？啊？给我看一下回放吧。两次了，一次感可能是巧合，这么两次这个位置还有这样这个位置，都有眼吗？
凯斯，把线清了，我能不能升六？升六直接再约，快快快快快，升六升六升六，升不了，完了，约不了吗？算了算了算了，走吧走吧走吧，走啊走啊哥啊，我从不妥协。他本来他都跑了，他强行追死的，好恶心啊！不要妨碍我。别跑！我们这波是卡的这个墙，对吧？卡了视野，我去看一下能不能刮中这个豹女，他也没闪，刚交的闪，没杀死。我跑了，你也跑了，你硬追，你在怪什么？直接屏蔽，兄弟们，这也太离谱了！哈哈，我的。那是我的了，直接屏蔽。傻瓜才会为荣誉而献身。这血真走不了。嗯，对对，就跟你们这么说吧，他在这里的时候豹子已经跑了，但是他从这里追到了这个位置，谁他不死谁死呀，豹子第一时间都怕了，而且他豹子在追我，不过也没事，一个人头而已。没事啊，我们找找机会，难道是得找一点机会呢，所以说呀，有的时候只有前期需要队友，中后期我们去找机会队友都这么能跟，刚才那个就是一个反面教材啊。我能翻墙，他翻不了，没办法。来了来了。越来越了，这个豹子没闪。追不追啊？他的骸骨筑城怎么是后面才好的呀？目标清楚。哎呀，可惜了，目标清楚，主播被清除了。Vgame 上什么时候好？上 Vgame 已经在审核了，几天吧，还得做视频呢。这视频，哎，视频很麻烦的，兄弟们。你看那个视频都单论一个视频都十多分钟呢，哎呦，这波细节没做好，一开始跟这个青干换血，我还以为他骸骨已经 CD 了，他骸骨是先换血后好的，这一点细节有点没做好。
难敌。只有傻瓜才。Hello。我肯定要去，也去找这个豹子。不去找他，感觉他会过来找我。先下手为妙。不过刚才也只有那一波有机会了，他要神分，我又会有点难打。神分，金刚影除了神分 不一样了。这样的话，好像也只能杀他队友了。等我一会儿黑切出来再说了。哦，这么说，哥能行吗？怎么感觉有点勉强？去维拉个刀。哦，真可以！哎，炮车，炮车，辅助炮车 ，nice！ 不成吃到了。我一定要去找他们打野，不然他要搞我。确实。没机会就算了，我们的上单有点狠啊。你的愚忠对我来说毫无意义。这把队友肯定是还可以的，很强。说实话，俗话说得好，兄弟，有输就赢。上把输了，对不对？这把直接一马，我操！这队友只有两个字啊，主播很满意。两个字满意，很好。这把赢了，直接晋级赛，晋级赛再来个二连胜啊！我希望这把的队友可以再来两把，感觉就完美了。来个护甲鞋，现在护甲鞋加强了。以前护甲鞋只能挡这个物理输出，现在豹子的伤害 AP 输出也可以挡，所有伤害都降低 12%， 有点变态。就可能是这样，兄弟们，对面他都也有 AP， 但是只要他没有控制，你也可以出护甲鞋，都是挡10%。哎呦，神圣分离子，去围，等他拔完，再等他踢完，再上去。这波杰斯在附近，飞进去吃一塔，先吃塔，先吃塔，兄弟，哎，先吃塔呀！哇，有点吓人，兄弟，先吃塔一样的呀。我点了，这么快？男刀连招是什么？男刀连招 WQRA， 啊，对，到时候就有这个东西，兄弟们，这个连招我已经提交了啊，上面有什么提交啊？什么连招 ？Q 闪、E 闪，各这这那那的，到时候大伙可以看一下。哦，怎么说？